歌手空降现场开大，谁懂在街头随机刷出个明星的惊喜感啊！袁娅维做快闪活动，惊现吉隆坡街头，起手就来了个大东北。女王就这样持续稳定发力，之后一首《阿楚姑娘》更是把乐队小哥都给听入迷了，用破烂的音响唱出清澈的实力，一开口感染力还是太强了。现在才明白为啥都说大城市机会多了。广州街头随便一逛就看到了关之琳在唱歌，一首死性不改，是谁的青春又回来了？沒人話你傻，喜歡受挫，寧願情敵再相愛。一齊咯！我嘅都唔緊要，同我一齊唱，好唔好？大聲唱！我不信我，如果沒有你的愛，我沒法活得來。承認你全在是我從來都自在，難在我動手，讓我。網上說說得了，現實裡誰不想偶遇自彈？急頭白臉唱一頓呢？餐廳正吃着飯呢，胡海泉唱的最美就出來了。一個地麥全場大合唱，這大概就是歌手最幸福的時刻了。每天都是一出戲，無論情節浪漫或多離奇，這主角是你我。而在泉州西街天台上，上一秒還是樂隊唱歌呢，下一秒任賢齊就水靈靈的出現了。直接帶着上千人合唱，粉絲講話了啊！我花1000多去看的偶像，你們就這麼見到了？而发明了杭州西子廊桥的音乐盲盒的，简直是个天才！空中舞台随机刷新明星空降表演，筷子兄弟的小苹果，林依轮的爱情鸟，水木年华的一生有你。少人曾爱慕你年轻时的容颜，可知谁人承受岁月无情的变迁？你是说逛着街就能看见这些人吗？那真的很幸运了。可知一生有你，我都陪在你身边。点赞了吗？关注了吗？谢谢。你是说在街头正唱着歌，结果不仅偶遇原唱，还和他一起合唱了？原唱在这儿，原唱在这边。北京朝阳公园正听着乐队唱《把回忆拼好给你》，没想到日语版原唱当山真绫就在附近。什么日文原唱吗？是日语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唐山真绫。
不得不说，原唱就是原唱，一开口穿透力和感染力还是太强了。这是原唱吗？你们介意多一个主唱吗？而对于歌手来说，还有什么是比在街上听到别人翻唱自己的歌更惊喜的呢？歌手许飞备战马拉松跑步时，也是突然在公园听到有人唱自己的歌，不仅加入了对方，还连唱了3首。我正好在旁边跑步。许飞，是。你可能不认识他，但一定听过他的歌。我要的飞翔不是接受翅膀，自由是个不能代替的远方，用旅途的孤单来守候强强，直到遇见了你一起分享。这是他的生命留下来的散文诗，几10年后我看着泪流不止，我的父亲已经老得像一张旧报纸。想象我要是在现场能有多激动。蔡明佑在长沙录P歌的期间，在街头随便一逛，就听到有人在唱《我可以》。那边有人唱你的歌哎。被认出后也是不装了，街头。边唱着歌，原唱突然出现的刺激感。网红歌手在街头唱《你是我的眼》时，结果原唱萧煌奇突然从人群中窜出来，最后更是直接变成全场大合唱，这气氛简直绝了。你是我的眼，让我越入海入海，因为你是我的眼，让我看见最美丽的深圳就在我眼前。本以为踢场的，结果竟然是原唱。小哥本来唱得好好的，突然冲出3名壮汉，定睛一看才发现原来是草蜢乐队。3个老大叔一开口，嗨翻全场，果然是质疑我吧，理解我吧，超越我吧。你说你绝不会假装潇洒，却叫我别太早放弃他。他表示说真的神话，让我笑彼此一样的傻。好啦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。想看更多好听好玩的音乐资讯，欢迎点赞订阅下凡音乐官方频道。我们明天见啦！